最近呢，就是从这个棒棒糖开播以来，已经就是有没有好多来宾都来上过我们节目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要讲到这个，因为你们以后也要变成这个偶像团体啊，对不对？本堂呢，就是要训练你们呢，最终呢会变成 super star。有没有最近坊间、市面上、人间，对，有没有什么团体？男子团体让你们觉得哎还不错哦，很想向他们看齐或很欣赏等等的，来谁先说？阿本来说一下，动力火车。本身模仿过，所以我知道他们真的很厉害。你模仿的那段那个可以剪一下回忆，十块腹肌，怎么画太 over？ 好，还不错，动力火车算唱将型的。还有谁？信乐团。哦，这首歌要死了都要爱，然后那音很高。小 B， 黑社会妹妹。干嘛？女孩子团体 ，OK。其实我们九妞妞私底下都戴假发。还有谁？有 Energy。Energy， 我觉得有一点 Energy 的。真的 ，Energy 是非常会跳舞，对不对？他们这次再出发还不错，稍稍都好。虽然就是，而且他们，对啊，而且他们的感觉伤兵累累，但是意志力很坚强，斗志很旺盛，出来还是受到非常多少女的喜爱。没错。哎呦，还有谁？还有谁要讲？小杰。我觉得飞轮海不错。什么时候才要讲飞轮海？需要还给我们来听，真的，真的，好好看一下这个飞轮海的魅力是什么样子的啦。所以我们就要先把这四位请出来啦，欢迎飞轮海。哇 ！Hello， 你们好。大家好，我们是飞轮海。飞轮海，大家好，我是吴尊。大家好，我是汪东城。大家好，我是炎亚纶。大家好，我是陈亦如。大家好。看到没有，上面写大美女，范范大美女。其实各大唱片行，我是堂主哎，拜托，当然是先送我啊。说真的啦，你们四个先站着不要动哦。来，我们这里面身高最矮的四位举手。下一个人，小兵，小兵。来，毛弟，毛弟。小兵。阿伟，来叫到下来站这边。呱呱来，阿伟来，小兵来，毛弟来。我跟你讲，这个就是哦，哇，阿伟好高，先天上的这个感觉，我们来配对，好久，不准踮脚，遮不住，哇，导播来给他们一个那个和蔼可亲的大合照，快点，靠近一点，交叉站后，全家福，对对对，我们这学员班的跟这个好不好？那个马班的，呈现一个巨石状，哇。整个就是好，来来个一连拍，然后一杯杯 ，smile， 起。哎呀，长不高也不是你们的错了，只能说他们。